吃啊。妈妈，我不吃了。哦，好吧，那你去看图书吧。好啊。太阳公公高高的挂在天上，好热呀。清晨一大早，农夫伯伯在田里辛苦的工作。太阳公公把他晒得满头大汗，农夫伯伯也没有休息，继续辛苦的工作。我们吃的食物都是农夫伯伯辛苦工作换来的。食物来之不易，我们要好好珍惜，不可浪费哦。正浩，正浩，你进房间睡觉吧。妈妈，我刚刚做了个梦，梦见一个农夫在耕田。你怎么会做这个梦啊？你在看什么书啊？哦，你在看《悯农》。《悯农》是什么呀？《悯农》是一首唐诗，是说农夫辛苦的耕种。我念给你听吧。好啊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寒中酸，粒粒皆辛苦。这个首诗好像看见一位农夫辛苦的耕田，我得好好珍惜食物。嗯，真棒，这首啊唐诗还可以唱出来呢。我唱给你听吧。好啊。嗯，好的。骗得那么胖啊！哼。